全歼俄机动掩体车队，乌军狂炸俄太平洋舰队总部。AASM 锤爆赫尔松俄指挥所，黑海雷达系统瘫痪。克里米亚俄军火库大爆炸，乌军重创布良斯克工业区，空袭全面升级。俄军洲际导弹试射疑似失败，导弹设计师坠楼亡。川普准备出手，欧洲警告新战争已在酝酿。以军全面开战，哈马斯据点成焦土。地道末日引爆哈马斯内讧，辛瓦尔兄弟双亡。美军 FA-18F 挂载飞弹亮剑东亚，超视距猎杀直指中共空天节点。大家好，欢迎收看新冷战情势，我是雨桐，请大家先为我们的节目点赞留言，谢谢大家。乌克兰战场近期战况急剧升温，乌军多线出击，接连在顿涅茨克、赫尔松及俄本土边境展开反攻与远程打击行动，不仅有效击退俄军部队，还对俄罗斯境内关键目标造成实质破坏，战争版图出现微妙变化。据战地最新消息显示，乌克兰部队近期在顿涅茨克多次反攻后，成功收复部分失地，并已进入托列茨克以北的克雷姆斯克。此举标志着乌军正在逐步扭转俄军此前的推进态势。在顿涅茨克前线，乌军 Sakharil 无人机作战单位成功摧毁一支俄军机动掩体车队与登陆小组。画面显示，俄军接近乌军阵地时，即遭定点轰炸，全数被歼。与此同时，第427独立无人战团拉罗格也于恰西夫亚尔一带伏击了一批意图破坏北顿涅茨至顿巴斯运河的俄军工兵部队，数辆载具瞬间化为火球，现场惨烈。乌军与地方民间力量也同步在顿巴斯地区加强农崖防线构筑，布设反坦克壕、金属三角桩与铁丝网，严阵以待俄军可能发动的夏季攻势。乌国防部称之为全民抗战的真实体现。好消息是，乌克兰第91反坦克营在科斯坚金尼夫卡至波克罗夫斯克一线成功抵挡俄军多次进犯。乌军指挥官坦言，敌人几乎天天扑上来，但我们靠各部协同作战，把阵地守住了。虽然俄军在乌东大规模调兵遣将，以人海战术频频冲击乌军阵地，但乌克兰方面则以高效的无人机打击和空袭展开猛烈反制，非对称战争模式愈加显著。日前，乌军米格29战机携带 GBU-39 精确炸弹对俄军阵地实施轰炸，而俄太平洋舰队第40独立近卫陆战旅总部也在库尔斯克州里尔斯克遭精确打击。乌军记者尤里布图索夫公布的影片显示，俄军指挥中心被炸成废墟。另外，乌军无人机部队一名旅长指出，仅其一旅自年初已击杀超过9000名俄军，而己方仅20人阵亡，显示乌军在科技与战术整合上已掌握主导优势。俄方阵营还接连传出不利消息，一架隶属俄罗斯特技飞行队的米格29战机在车里亚宾斯克训练中突发故障，外挂油箱半空脱落并坠入森林，虽未酿成地面伤亡，但再次凸显俄军机队维护能力堪忧，装备老化问题浮上台面。当然，乌军内部也不是铁板一块。第47旅士兵奥列克桑德尔·希尔辛日前宣布退役，并怒斥高层下达毫无意义的命令，导致无谓伤亡。此事引发舆论哗然。乌克兰总参谋部已启动调查，显示出军方内部正面临反思与调整。乌克兰南部战场再传捷报，乌军连续出击，对俄罗斯关键军事设施实施精准打击。据诺尔报告披露，当地时间5月18日前后，一架乌克兰米格29战斗机
空袭赫尔松新卡霍夫卡市俄军控制区，投下3枚法国制造的 AASM 制导炸弹，命中俄军设在渡口附近的重要基地。现场画面显示，数名俄军士兵原本正准备渡河，皮筏艇尚未下水。炸弹突袭后，基地上空立刻升起滚滚浓烟，士兵四散逃命，渡河行动被彻底摧毁。这是打击正值俄军加强南部攻势，准备强渡第聂伯河之际，乌军空军与炮兵密切配合，精准打击敌方渡河企图，成功切断其关键前进路线。在赫尔松州的卡霍夫卡村，乌军一举摧毁俄军部署的托尔防空系统。最讽刺的是，这段精确打击的影片竟是由俄军自己拍摄并外流，迅速在俄粉圈内引爆争议，连亲俄博主都看傻了眼。与此同时，乌军还在黑海展开猛烈攻势。乌克兰特种部队动用无人艇和无人机，对俄军在黑海的天然气与石油钻井平台发动突袭，不仅摧毁多个目标，还击毁了俄方部署在平台上的雷达系统，削弱其海上预警能力。行动中，一架空中无人机率先命中目标，随后海军无人机紧随其后实施第2轮打击。此次攻击造成关键性的涅瓦河雷达系统被彻底摧毁，该系统用于监控空中与海上活动。此外，平台上的储物设施与一处居住舱也在袭击中被摧毁，打击效果显著。就在前一日，乌军无人机还袭击了克里米亚战科1军事基地，引发大规模爆炸与火灾，显示乌克兰正不断扩大打击范围，将战火延伸至俄方纵深区域。据悉，这次乌军袭击的目标包括红卫兵基地和战科1空军基地，当地防空系统迅速启动，战科1机场一带传出多起爆炸声。该机场驻扎有俄军米8、米35M、米28、卡52攻击直升机以及苏25攻击机，疑似为本轮打击的重点目标。援助方面，丹麦宣布向乌克兰提供新一轮总值6亿美元的军事支持，包括自行榴弹炮、装甲车及大量弹药。德国莱茵金属公司也与美国洛克希德马丁达成合作协议，计划在欧洲大规模生产 ATACMS 战术导弹和爱国者 PAC-3 防空导弹，用于满足欧洲防务及对乌援助双重需求。乌军正借助国际援助与战场主动权，步步反击，打乱俄军部署，为夏季反攻持续积蓄力量。大家好，欢迎收看新冷战情室，我是雨桐。请大家先为我们的节目点赞留言，谢谢大家。外出旅行探索新世界，千万别忽略了上网安全，尤其是当你连接公共 Wi-Fi 时，黑客可能悄悄盯上你的个人信息。但别担心，本节目赞助商 Surfshark VPN 采用军事级加密技术，能隐藏我们的 IP、加密数据，并在电邮或账户密码泄露时立即发出警报，让我们的上网体验更加安全。还有 Surfshark 还具备强大的防护盾功能，它的 Surfshark Antivirus 能提供即时扫描与防护，有效检测并阻止恶意软体，减少病毒入侵的风险。最棒的是，只需订阅一个 Surfshark 账户，即可无限制在所有设备上使用，限时优惠立即行动。现在透过专属连接 surfshark.com/warroom 或用优惠码 warroom 购买，即可获得额外4个月服务，安全上网从 Surfshark 开始。有兴趣的朋友赶快上网点击连接来了解一下吧。在最新的战事中，乌克兰对俄罗斯境内关键军事设施的远程打击持续展开。据公开消息，乌克兰安全局 SBU 使用自杀式无人机袭击了克里米亚佩列瓦尔内地区隶属黑海舰队的第126独立海防旅军火库，引发大规模爆炸，甚至一度导致辛菲罗波尔至阿卢斯塔的高速路被紧急封锁。
同时，塞瓦斯托波尔、别尔贝克和卡恰空军基地附近也传出多次爆炸声，说明乌军可能对多个俄军目标实施了集中打击，尽管具体战果暂未完全公布。值得注意的是，乌军近日也在俄本土库尔斯克州发动猛烈攻势，对边境重镇特约特基诺实施包围。若成功攻占该点，不仅将打开深入俄罗斯腹地的大门，还将成为乌军对俄发动境内战的前沿跳板，具备极高的战略价值。乌克兰近日还使用高机动性多管火箭系统海马斯，袭击了俄罗斯库尔斯克州的特特金诺市的一座军事基地，相关打击画面已在网上曝光。继库尔斯克遭遇猛烈袭击之后，俄罗斯边境的布良斯克地区也传来剧烈爆炸的消息。当地时间5月18日晚，布良斯克苏泽姆卡工业区突发大火，现场火光冲天，黑烟弥漫，整片工厂区域疑似被一枚导弹或无人机精准命中。据开源情报技术发布的视频显示，爆炸后的厂区被巨大的火球吞噬，从远处也能清楚看到不断升腾的浓烟。目前尚未有俄方官方报道，但外界普遍认为这与乌克兰近期加密的反击行动有关。早在本月4日，乌军就曾对苏泽姆卡发起空袭，重点打击了俄军用雷达系统制造厂斯特雷拉，并成功摧毁该高科技设施。结合本次爆炸的时间与地点，种种迹象显示乌军极有可能再度出手。更令莫斯科尴尬的是，位于俄远东的煤矿命脉涅留恩格里煤炭精炼厂近日发生大规模爆炸，尽管原因尚未查明，但乌方支持者迅速将其视为非对称反击的一环。作为俄罗斯最大煤炭加工枢纽之一，该厂的受损恐对俄能源供应与铁路运输造成系统冲击。据防务快报5月19日报道，俄罗斯原定于5月18日至19日夜间试射 RS-24亚尔斯洲际弹道导弹，但这一计划似乎并未如期进行。截至目前，没有任何有关发射的影像资料或权威证实导弹发射疑似被终止或遭遇失败。按计划，导弹本应从夏塔吉尔附近发射，飞行路径将横贯西伯利亚至勘察加半岛的库拉巴场。照理说，如此规模的洲际导弹发射应在俄罗斯大片地区可被目击，并迅速出现在公开情报或社交平台视频中，但目前一片空白，俄方也未对情况作出回应。令人关注的是，这已非俄军首次在洲际导弹发射中遭遇问题。2023年，俄罗斯曾2次试射 RS-24 导弹，但都因飞行轨迹偏离目标宣告失败。更严重的是，2024年9月，俄军一枚 RS-28萨尔马特洲际导弹在普列谢茨克发射井内爆炸，留下了直径达55米的巨大弹坑。NASA 当时甚至记录到了该爆炸所产生的高强度热量。本次 RS-24亚尔斯的试射原本被视为俄罗斯向乌克兰、欧盟及北约国家施加军事压力的重要手段。导弹携带的是模拟弹头，意在展示战略威慑能力。然而突如其来的沉寂使外界纷纷猜测是技术故障、人为叫停，亦或是一次失败的秘密试射。与此同时，一桩有关俄罗斯导弹设计人员的离奇死亡事件也引发关注。根据俄罗斯电报频道维切卡奥格佩乌披露，伊斯坎德尔 M 弹道导弹系统的一位核心设计师弗拉基米尔·涅多西文于5月9日胜利日当天在莫斯科受重伤，几日后不治身亡。据悉，这位已退休的设计师生活颓废，嗜酒成性，曾多次在公寓楼内行为失当。事件发生当晚，他在楼道内大便后，被一名愤怒的邻居推下楼梯，最终伤重去世。有分析认为，这起悲剧背后反映出这位曾参与制造俄罗斯先进导弹的工程师晚景凄凉。讽刺的是，他曾主导研发的伊斯坎德尔导弹系统，如今仍在俄乌战场发挥作用，频繁用于攻击乌克兰的基础设施。5月19日，
美国总统川普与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俄罗斯总统普京分别通话。美国副总统万斯在接受采访时指出，乌克兰和平谈判陷入僵局，普京似乎不清楚如何收场。川普将为普京提供一个体面的下台台阶，包括经济利益、解除制裁及恢复与国际社会的关系。万斯同时表示，如果俄罗斯拒绝参与和平进程，美国将不得不表明立场，这不是我们的战争。外界认为，这意味着若谈判失败，美国可能会抽身，减少对乌支持。目前局势仍处于敏感阶段，外界普遍预测将出现3种走向：普京拒绝停火，川普碰壁，但仍替普京挽回颜面；普京拒绝停火，川普强硬反应，宣布对俄新制裁；普京同意停火，但附带严苛条件，川普施压乌克兰接受，换取战争结束。美国官方声明尚未发布，但从现有信息看，川普倾向用好处换和平，甚至不惜对俄罗斯让步。而这场外交豪赌的最终结果将牵动全球局势走向。与此同时，美国国会正在集结前所未有的制裁力量，形成与白宫并行的制约机制。共和党资深议员卢比奥透露，参议院已有超过80位议员支持对俄实施新一轮严厉制裁，即使没有总统授权，也将推进立法。这份由林赛·格雷厄姆主导的法案，主张对进口俄罗斯石油、天然气及油资源的国家商品征收最高达 500% 的惩罚性关税，意在切断俄罗斯的能源经济命脉。彭博社援引内部人士消息称，川普或在通话中向普京发出无法阻止国会制裁的最后通牒，暗示时间已经不多。而在另一边，大西洋彼岸的欧洲正面临新的战略恐慌。据德国 Bild 援引西方情报数据报道，如果乌克兰战争在克里姆林宫设定的条件下停火，下一阶段的军事行动可能就将直指北约国家。情报分析认为，俄罗斯正加快将部队和基础设施部署至靠近欧盟的白俄罗斯境内，或将借2025年举行的大规模联合军演西方2025为幌子，发动新一轮侵略行动。如果战争继续，演习只是演习，但如果战争在俄罗斯的条件下结束，那演习就是对我们的新战争。Bild 援引消息人士的这番警告道出了欧洲防线的焦虑。爱沙尼亚国防部长佩夫库尔也表达担忧，指出即便达成停火协议，俄罗斯庞大的80万军队不会解散，而是可能被重新用于新的战线，其中立陶宛和波兰将首当其冲。5月18日，以色列军队在整个加沙地带发动了新一轮大规模地面进攻，宣告对哈马斯的全面围剿已进入强化阶段。以军表示，此次行动的目标不仅是彻底摧毁哈马斯的军事能力，还要营救被绑架至加沙的以色列人质。战争烈度骤然攀升，导致至少110名加沙人丧生，更多人受伤，平民处境急剧恶化。另外，当前以色列已正式启动代号为基甸战车的大规模攻势。军方声明称，此次行动目标明确，击败哈马斯，释放人质，并夺取加沙战略要地。以军南方司令部强调，将持续推进战役，直至全面实现战争目标。面对不断攀升的伤亡和人道危机，国际社会纷纷表达批评与关切。然而，这一切并未改变以色列的决心。根据以色列政府5月初公布的计划，此次攻势不仅是对哈马斯的报复性打击，更可能带来地缘格局的根本变化。以军或将永久占领部分加沙地区，作为对恐袭的惩罚性代价。以方强硬表态称，这是向整个中东恐怖主义势力发出的警告，挑衅以色列的代价是失去土地、失去未来。以色列不是西方大国，不会留情，不会退让。目前，以色列现役与预备役部队已同时在加沙北部和南部作战，宣称已清除大量武装分子，摧毁敌方军事基础设施，并控制了多个关键阵地。战况最为激烈的北部地区，已有最后一所还能运行的医院。贝特拉西亚的印度尼西亚医院陷入停运，炮火阻断了病人、医护和物资的进入，医疗系统几近崩溃。
尽管人道组织呼吁克制，但以军拒绝对此发表评论。其一贯立场是，哈马斯将医院、诊所等平民设施军事化，作为藏匿战斗人员和武器的掩护点，从而丧失国际人道法所赋予的保护地位。5月18日，据沙特媒体报道，以色列在加沙南部汉尤尼斯地带的军事行动取得关键突破，在一处被摧毁的地道中，发现了哈马斯现任军事头目、前领导人叶海亚·辛瓦尔的弟弟穆罕默德·辛瓦尔的尸体。他的10名贴身保镖也在此次袭击中身亡。此外，大法旅指挥官穆罕默德·沙巴纳也被证实在袭击中阵亡。5天前，以色列空军曾向汉尤尼斯一座医院地下的哈马斯设施投下多达9枚钻地弹，尽管目标明确指向穆罕默德·辛瓦尔，但其死讯一直未获确认。如今尸体被发现，显示他可能是在地道中被震杀窒息而亡。与长期活跃在地面上的哥哥不同，穆罕默德死得更隐秘、更凄惨，也更具象征性地宣告了哈马斯军事高层的一次重创。穆罕默德·辛瓦尔以行踪诡秘、性格极端著称，被广泛认为是阻碍人质谈判的核心人物。他曾主导2006年以色列士兵吉拉德·沙利特的绑架案，最终以色列释放了1027名囚犯，换回1人，这也成为哈马斯后续绑架政策的动力源。10月7日对以色列发动袭击并掳走大量人质的行为，正是这种思维的延续。希瓦尔兄弟的死亡似乎动摇了哈马斯的核心意志。18日，耶路撒冷邮报援引哈马斯高官消息称，哈马斯已提出释放剩余约1半人质，并交还部分遗体，以换取为期60天的停火时间。更罕见的是，哈马斯首次明确表示，愿意在以色列撤军和停火的前提下交出加沙的统治权。尽管以色列尚未做出回应，但这一表态标志着哈马斯的立场出现松动。美国海军陆战队近日在日本延国基地高调展示 FA-18F 超级大黄蜂战机搭载的新型 AIM-174B 枪手 Gunslinger 超远程空对空飞弹，以及 F-35C 隐形舰载机，引发国际舆论高度关注。此举被视为美国正面回应中国日益增强的远程打击能力，也被外界解读为印太战区战略布局的重要信号。AIM-174B 是以海军 SM-6 舰对空飞弹为基础改装而成，射程可达240至480公里，在高空条件下甚至超过500公里，飞行末段速度突破5马赫，搭配多平台资料链控制，能在敌机进入雷达视野之前就发起攻击，专门猎杀预警机、空中加油机等关键节点目标，具备真正的超视距猎杀能力。在环太平洋2024军演中， AIM-174B 首次由 FA-18F 实弹测试。如今，第5舰载机联队的 VFA-102 中队再次将其展示于日本延国基地，并与 F-35C 同步亮相，意味着这款飞弹已被纳入印太战备体系，目前已部署于卡尔文森号和乔治华盛顿号航母战斗群。分析指出，美国加快部署 AIM-174B 的关键原因在于中国近年来远程空战能力的迅速跃升。解放军现役的 PL-15 导弹射程已超200公里， PL-17 与 PL-21 等型号也在研发测试中，对美军空中体系构成直接威胁。AIM-174B 结合 F-35 的前沿感测与 FA-18F 的后方打击，有望构建美版歼20加 PL-15 式的空中战术体系。好的，感谢您一口气看到最后了，这是对我们最大的鼓励和支持。要看最全面、最及时准确的战场热点报道更新，就请每日锁定新冷战情势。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也请您点赞、留言、订阅，把视频分享出去，让更多的人看到这个节目。想要赞助我们的朋友，可以打开超级感谢打赏赞助，帮助我们能持续做出更多好节目。谢谢大家。